国防，因为旁边有这个敌对的这个想并吞我们，这个国防是无底洞，所以我觉得国防外交包给美国去了，啊，我们就做我们的小。李博士说的自治，对不对？自治，这个叫什么 ？self governing， 我们是 self governing 的一个领土，这样在现阶段这样最好。所以谈到这里，又有人说，那美国宪法有保障，每个人可以拿枪啊，对不对？但是他的宪法，他为什么？你要了解那个历史，那是为什么？那是刚开始美国这个独立革命的时候，刚开始的时候，他没有军队，对不对？他没有军队，按那个13个殖民地的时候，不是每个人要去打猎，他又要种菜，又要去打猎，对不对？所以每个人都有枪嘛。啊，等到那个英国人来的时候，他们就摇个铃嘛，啊，大家拿着枪就出来打嘛。所以他枪放在家里嘛，所以叫做什么民兵啊什么。这个是他的历史啊，这个是他的整个历史的关系啊。那我们在台湾，我们没有这种历史哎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不会说，我们不会说把这一条拿来台湾用，这个不太可能，对不对？这个很多事情要看历史的关系，还有美国的宪法的那个人权部分，他有提到陪审团，陪审团又是美国一个特殊的一种审理的制度。那最近几年不是日本好像开始陪审团，我不知道有什么样的结果，但是在台湾，我最早的时候，我看过一个车祸，有一次在街上我看过一个车祸，啊，像是摩托车被那个汽车撞了，好多年前，啊，他们出来就开始吵啊，啊，吵，啊，那个人说你贵姓？啊，说我姓刘，哎，我也姓刘，哎，你爸爸哪里？啊，我那，哎，我也是那里，哎，怎么样？哦，后来啊，没事啊，走了。啊，我当场就想，这个没有办法有陪审团制度，你陪审团要很客观呢，你陪审团不很客观，哎，这个人姓林，我也姓林，不罪，你不能这样。但是我看这里的人都是很奇怪，这样的人。我碰到人家，他说我也姓何，我就说哦，本家的。他说请你喝酒，哦，走了。这个对我来说是很好玩，但是不客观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不知道。反正美国大法官也有那个判决嘛，他这个陪审团制度是一种审理的方式，但是不是一个基本人权呢？他说这个海外领土、海外治理的这些地方，他就享受基本人权，那些比较特殊的东西，像你说拥有枪支，我们不会有那个保障。啊，陪审团那个要很多年后才可能慢慢的可以有一部分的，我们可以试试看。如果什么特殊情形，我们要试试看，我们可以用我们自己的法律来规定来试试看。还有比较重要的是，这个海外领土像关岛啦、Puerto Rico， 其他海外治理的单位，他没有缴联邦税，所以这个地方我们要弄清楚。如果不缴联邦税，这个也可以吸引很多外商在这里投资啊。所以我们这个地方要弄清楚。这个都是很多所谓这个基本精神是什么？基本精神大概是宪法第五条说，Life, liberty, property, and due process. Okay, life, 生命 liberty, 自由 property, 财产 due process. 有这个法定程序，处理事情有个程序嘛？处理事情有个程序。大概我们受到这几个保障，这个是基本的，对不对？所以，我也是认为说，我们将来我们处理很多这个
过去所谓的他们所谓的那个转型正义，因为最近才看一些美国的那个他在报道那个律师的那个书啊，譬如说那个药厂他出什么新药，完了后来发现这个药对身体有害，那他们就集体诉讼，完了那个律师拿三分之一啊，一个判决下来，那个律师的费用1亿。那我的建议是说，我们对那个转型正义，我们最好不要这样做。你最好就是等到我们一个正规的法律程序都出来了，我们应该是用民政府或是什么民政府的什么单位，我们直接处理这些案子，大家来登记。哪一个单位有一些228受难者协会啊、关怀协会这些东西，他们一起成立啊，做这个顾问啊，大家把这个案子登记，我们看怎么处理，不要把这个钱都给律师啊，对不对？如果所以现在也有人找我，就说哦，现在他什么美国产品或是美国什么东西，他用了，结果或他爸爸用了，结果他爸爸生病，这个产品有缺陷，他要请律师，他要告什么那些，我都跟他说不要做了。因为我们在处理林博士那个案子，我自己英文还不错，但是要处理那个案子，我觉得十分的吃力。那个文件的来往，那个非常吃力。你一个台湾人，你英文再好，我不相信你有办法跟那个律师沟通。那个要你审核的文件送来一大堆，你怎么审？再者，最严重的问题，他要你提出的证明文件你提不出来，因为目前台湾的法律制度跟美国的不一样。林博士以前在美国也更早有做过其他的诉讼，他要你提出一些在美国很普遍的文件你提不出来，台湾没有这种文件。所以这个我不要多说明，但是反正我们必须很多人一起去处理，然后我们用官方来处理，这样比较好。你自己跑去找律师处理一些这个大问题，你会吃亏，你会吃很大的亏。所以这个就是为什么我们要一步一步去处理。所以将来就说台湾自己开始想说，我们也将来这个地方也刻有它的基本法。我记得在网络上早年人家都说我们没有这个法，我们没有这个基本法，台湾如果要建国要有一个基本法，要有基本法，每天在吵。有一个人他以为他很聪明，他就把这个中华民国宪法他全部就把中华民国改为台湾，然后他说我写好了。不过那个宪法不好，那个宪法非常不好。台湾严格来说是德国的这个法律体系嘛，德国的法律体系，所以德国的法律叫做大陆法系嘛，大陆是欧洲嘛，它传到日本，也传到中国。我碰过那个德国人，跟他谈台湾的宪法，他们觉得那是扭曲我们大陆法系的精神，他说那是扭曲，那不对。我叫他举例，他举例很简单，反正最简单的例子是那个中华民国身份的这些人，在你这个宪法是人，没有拿中华民国身份不是人，我们不是人，任何一个人，任何没有拿你 ROC 证件不是人。这个问题我在台湾的法庭我吵过了，我在法庭跟那个法官吵过了，而且我的对手是内政部，而内政部的那个律师就说他不是人，他不是宪法所说的人。我说难道我是老鼠吗？我绝对是一个人。我说你看宪法第几条，人有诉讼的自由，他说 No， 这条不适用在你。
是因为其他的法律诉讼法什么什么，你这个外国人才有诉讼的自由，不是因为你这个宪法才有诉讼的自由。那把这个道理拿给德国人听，德国人觉得你是完中华民国是完全扭曲那个大陆法系的精神。德国的法律绝对不是这样子，所有的我们这种的鼻子眼睛头发都是人，不管你刚刚从土耳其，德国很多土耳其移民嘛，土耳其的这些人过来德国，德国把他视为什么人，但是中华民国这个不是人。所以我说这个宪法很不好，这个宪法我们，而且以前那个李登辉他们开一个很大的会议，就在谈台湾那个未来要有什么宪法什么，他请很多那个学者，然后他们谈台湾的宪法，那本书有中文版有英文版，很厉害，他们整个书这么厚翻成英文，我也有买一本。那个外国的宪法学者他看那本书啊，他也讨论这个中华民国宪法评价不高，你以为里面很多那个东西是你的权利，在他们这个国际级的宪法学者去看那个中华民国宪法，他说那不是你的权利，那是国家目标，那这个差别天大了。国家目，你说我有宗教自由，我有言论自由，他们认为那是国家目标，到时候你去告看看，他都说你没有，因为我没有通过相关法律给你自由一个范围，所以我说你没有就没有，就这样子。很多人把这个宪法理想化，认为它真的有很好的内容，实际上他说跟一些别国家的宪法比起来，那个保障不是很好。还有你看那个联合国的那些公约什么那些，不是最近几年立法院有通过吗？他们说这个变成我们在台湾要遵守的这个规章，但是他怎么通过？他这些公约什么人权公约所有那个东西，他是等于是在他的位阶不高嘛，他的位阶是在这里，不是最高的，所以等到你在主张这个权利，你去告的时候，你还是会输了，因为他会说跟中华民国其他的法律冲突，就以中华民国的法律为准，那个没有保障，完全没有保障。在美国不是这样，那个东西是在这里是最高的，以那个为准，所以你这个宪法没有用。你我们要清楚，我们要全部从你 ，OK？ 那既然要从你，我们要谈美国的基本精神。我跟几个人谈，你要研究这个宪法要包含什么？是有的人就认为说简化是最好啊。美国的宪法有几章啊？没有几章啊，可能七章八章，没有多少。它的文字就这样，我们可不可以很简单的这样子有个宪法？答案是绝对是否定的，不可以，因为美国的宪法它有200多年的那个司法判决，所以他们现在对他讲什么就比较清楚。你没有那个时间去累积200年的司法判决，所以你什么事情在宪法要讲得很清楚，你不可能说以后再讨论详细。你华盛顿的时候，你有那个游说团吗？没有。你今天有庞大的游说团，你有这个跨国公司啊，他有很多钞票啊，他可以游说所有的议员、所有的立法委员，把他要的都放在那里。所以你一定要讲得很清楚。例如说环保，你环保的东西要写清楚。像我太太说，日本好像他的规定是说，你生产的你要回收的，所以他告诉我说，在日本没有那个电话说哦，你报废汽车，你打这个电话。Toyota 就有责任回收 Toyota 的车，等到你这个车报废了，我不要，你打给 Toyota， 那是他的责任，
他生产的他要负责回收，你的电冰箱三洋做的，等到你不要的时候，你打给三洋，那是他的责任，你收回去。这个不写在宪法，你以为立法单位可以通过吗？这个跟商业团体的利益冲突，他不给你通过。所以你这些基本的东西，像环保，像什么，你都必须写在宪法里面，以后不能动的，对不对？很多先进的观念，你必须直接写在宪法上。你这个宪法不可能写得很简单。我觉得你如果要参考，你看网络那个加州宪法，各位参考，它可能有三十几个大的标题，三十几个，然后他谈很多很多，他有很多先进的观念。但是严格来说，美国有50州，你要参加50州，要参观，你要参考50州的那个宪法，去看他的大标题，去看他在讲什么。有的有很好的一个先进观念。那加州对那个公投，他有很清楚的规定，所以他们常常就有，你常常听到加州公投，加州公投，他那个很多，你可以看他什么规范的，他写得很清楚。其他州有他的一些好的条文，比如说那个美国华盛顿州，他对宗教自由写得比较详细。OK， 你可以写这样的东西。我想今天我们碰到很大的问题是，宗教已经演变成盈利单位，对不对？不管是卖蜡烛、卖手册、卖什么，你点个灯2000块求平安，是不是？这个都是盈利行为，这个不是宗教。我认为这个不是宗教自由里面，这个盈利的东西分出去，然后要缴税，应该是这样。要不然税收不够啊，这些人这些和尚把钱都放到哪里去？对不对？我这个不公平，这个不公平。所以我们要把这个分出来。还有那个很多台侨、很多华侨会写信来说，那个加拿大也有人权宪章，加拿大也有，那个网络可以看。他对人权也最近10几20年，他也重新做一个整理，然后立法，他那个也可以参考。他有整套的那个比较先进的一个人权的说法，我们可以参考那个。你还有美国有那个海外领土，维京群岛啦，波多黎各、关岛，那些它的宪法结构，我们应该也参考。我们把所有的优点都放进去，对不对？所有的优点，你还有什么要参考？你要了解美国的基本精神，就是这个。曾经有人提出美国宪法的修改方案，无论它有没有通过，他都是智慧的结晶，对不对？他提针对问题提出一个解决方案，啊，那个问题就很那个，就很敏锐啊，就是对一个现有的结构，他是等于一个批评，你要怎么改怎么改。所以你看最近几年他们在提倡一个，就是说好像国会议员他所通过的法律，不能把自己当作例外处理。所以你看这些人越有权力，他就会把自己做例外处理。他比如说必须缴什么样的税什么样的税，但是退休众议员参议员以外，你看都加这种乱七八糟的条文。所以他们就想宪法做个修改，你绝对不能有这种条文。这我们可以做个参考，你早一点把它写进去，避免这些人做这样的事情。还有，你看美国社会基本的情景，这个国会议员他没有在旁边在经营什么事业，他像台湾的立法委员在旁边都在经营事业，然后他用他的职权来为他自己的事业谋福利嘛，对不对？这个也应该一定要写清楚啊！你这个国会议员、参议员、众议员，
你不能在外面经营事业。如果被发现，你不管你什么职位，你不能参加。如果被发现，你 you know, 给你多少时间，然后如果没有就免职。昨天我跟几个学员在讲，我说甚至我们派那个间谍到每一个银行，看到哪一个众议员、参议员3点钟以后还在银行，哎，是不是在跑3点半？哎，你怎么可以这样？你在这里干什么？对不对？要查，所以这些东西也是我们要规定，但是我们也要查证。这些东西才能做一个整顿。还有你看台湾每一个总统他就说我不会做党主席，结果陈水扁又做党主席，结果马英九又做党主席。我觉得这个是冲突哎。你为一个特定的党你党主席，你又为总统是为全民的，那要服务。你又为我不相信这两个职位可以有个平衡，我不相信。所以我们台湾将来有个基本法应该严禁你总统是专职，不能做其他的。就算你小孩子在小学家长会会长， No， 你不可以做。因为你总统做家长会会长，你一定会用很多特权来为他们谋生，那个不可以，那个冲突嘛，角色冲突啊。所以美国他的基本的想法不是这样，所以他们有了那个条文没有写，其实他们都有这样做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要想想我们将来的这个结构和我们要约束这些人，而这些都必须写到那个宪法里面，因为这个立法单位不可能通过什么法律来限制他自己啊，这个必须放在比他还高的，要不然他待会认为他可以越逍遥越好啊，所以你必须想好什么东西来约束他，你再把它写到基本法里面。所以我就说那个什么最近是哪里，埃及什么，他说什么几个月要宣布一个新的宪法。我想几个月宣布新宪法那一定是写不好啊。我们如果要写一个宪法，我们参考我们这个公民权利法案也是要参考，这个是一个基本结构。我们在谈这个宪法，我们要参考美国宪法、这个旧宪法、美国海外领土宪法、加拿大宪法、欧洲宪法，把这些都拿来参考。这个是一个研究小组，一个很大的工作，而这些人要有外文能力，这些人都研究，然后提出有什么样的草稿，我们要跟其他的团体也要配合，不能说我们推出来一个版本。有没有社会的共识啊？你要大家遵守，怎么可能？你这个其他的团体，不管是所谓台独团体、什么团体，这些都要交过来参考，让他们有参与感嘛。这个将来你才有可能一个大家一起愿意遵守的一个，他们有他们的想法，叫他们提出来嘛，对不对？他喜欢这样，他喜欢这样。所以这个都是一个很大的工程，不是我们这里所有的人全部请假在这里3个月学什么没有用，那是一个很大的工程，你要参考很多很多的资料，然后你要找那个最好是这些小组也请一些法学专家来做研究。哦，你有一些人专门研究宪法的国际上。那请他们来讲，你应该有什么，应该有什么，这个就是一个很大的东西。所以我觉得不急，不一定是很急啊。你关键是好，不是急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看到这里，我们就回到那个占领的结构。占领的结构是这个占领方，比如说美国军方，这个占领方下面的人。下面的政府机关在法律上全部解释为
代理，它全部是属于代理。OK， 我占领日本，日本的政府机关继续运作，那属于代理占领方，它的关系是这样。所以，第一，你看到的这个占领方，他不受什么公务人员什么法规的限制 ，no， 我不受那个限制，所以我们将来也是一样，就像这个法案也写得很清楚，你可以看，台湾是公民，什么叫台湾公民？里面有写什么样的条件得了台湾公民？基本上，你的祖先日治时期是台湾人，你是台湾人 ，OK， 如果不是，那什么样的条件可以变成是？什么情形？好，那你有台湾公民身份，你才能担任公职。没有台湾公民身份，你没有资格担任公职。郝龙斌30天移交，胡志强30天移交，你不是，你没有资格担任台湾的公务员。OK， out。OK， 台湾是为了台湾，不是为了你中国人。你不满意，你可我有一个航空母舰在内。我给你一个房间，马上送到上面去。你如果不满意 ，OK， 你讲三句话，我就给你送去。OK， 那如果你愿意留下来，你愿意留下来，如果要游行抗议，你必须向林博士申请。但是我告诉你，一律不准。你可以申请。他会放一个章在我这里，不准。好，代理林博士，谢谢。OK， 我们有这个基本的结构 ，OK。所以这个是我们处理我们境内的一些东西。那这个代理关系，你这个台湾人变成代理军方，那他们这个不满意的，他要起诉的。我们必须按照法理来做，我们是按照法理来做。他们要起诉的，我们就让他们起诉。他们可以起诉，他把状子送到我们的法院，那交量不行，我们就移交中华民国的法院，因为这是你的公务人员法，不是我的公务人员法。所以你有抱怨，你直接给他起诉，这个跟我无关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大概我桌子上会有很多张。我就这个转中华民国的法律，如果找不到中华民国相关单位，那就是马祖邮局、金门邮局，我就轮流嘛。这个转马祖邮局局长，这个转金门，由他去转交给相关单位，因为那是你的中华民国，所以你去处理。我就前天才开张，所以我。这个结构也是在这个国际法跟那个美国宪法总统的这个基本精神，我们要了解这个基本精神。我们是按照法理来做，所以我早年认识那个林博士大概是6、7年前，我们在谈这个的时候，我就强调我说，台湾的问题要解决，你必须用法理。你什么事情要用法理？为什么我们这个法理拿到联合国法制委员会，拿到联合国的大会，我不怕。你要讨论吗？你要讨论，让我把这个讨论登到《纽约时报》头版，《华尔街日报》说，我不怕，我站得住。你中国要喊什么？台湾是你的证据呢？证据在哪里？我们93合约，那是。国际法的这个顶级的，你喊什么？台湾一直属于中国，这个是空的。我们昨天就有人说，台湾以前是荷兰，台湾以前是日本，台湾以前是哪里？你去讲那个话，联合国不会给你，不会管你，谁理你？我们就到时候就还他这句话。你中国昨天在联合国讲的那些，谁理你？所以今天谈一点点美国的基本精神，我想我们谈的，反正有占领法，这国际法跟美国宪法也有军事管辖权。
然后我们也有这个将来写宪法，我们必须参考什么样的一个大体系。我想我们必须有这个观念，这个我们才能配合。就是说每一周它里面也有那个很好的精神，我们要把这个优点都敲过来，我们要建立我们自己，这是一个很大的工作。还有我们刚刚谈到美国宪法哪些东西有，但是可能不适合用在海外领土，所以不要认为我们会有那个权利，这个都是我要强调的基本精神。所以如果接下来还有其他的问题，我们休息的时间和吃饭的时间也欢迎大家来问。OK， 谢谢各位。